春节档的十九大胜利召开，昨天由林超贤执导的电影《红海行动》在京举行发布会。影片改编自也门撤侨真实事件，远赴非洲摩洛哥实地取景，采用真枪实弹拍摄，这让张译等主演无一例外受了很多伤。然而主创们提起拍摄的那段时光，只有骄傲和感恩。一场硬仗，所以我要求你们每一个人打起精神来，平安回家。发布会上，导演林超贤携张译、杜江、海清、黄景瑜等主演一同亮相，蛟龙突击队队员身着军装，手持装备，整齐列阵。电影《红海行动》以也门撤侨真实事件为背景，讲述中国海军陆战队蛟龙突击队临危受命前往非洲解救人质的故事。此番影片远赴非洲实景拍摄，真枪实弹真装备。我拍了电影25年，从来没有这么苦。去到那边拍的时候，我觉得是面对很多我们没办法想象的一些困难。连有着魔鬼导演之称的林超贤都声称是自己导演生涯中最难的一部电影，对演员们的考验可想而知。我就是脚折了，然后队员其实很多人都受伤了，但是真的是我觉得为这个电影是值得的。伤痕就是军人的勋章。是我们拍这个戏，我们受的伤就是这个电影的勋章。主创对于这部电影的热爱源于他所传递的血性报国情怀，这让大家充满了民族自豪感。军威这两个字，以前我知道，但是不是像这次这么明显的知道，这种威慑、这种震撼、这种对国家、我们所有公民的保护、领土的保护，我让你觉得作为一个中国公民，真的是一件非常骄傲的事情。